双版本引热议，部分有情怀的影迷认为影片应选择日文版本作为经典，观影时应该致敬原版，欣赏其原汁原味的风格。周深翻唱主题曲《亲爱的旅人啊》，唱哭成年人，影片更是受到了年轻人的欢迎。实力派歌手周深就是忠实影迷的代表，此次翻唱电影的主题曲的 MV 更是作为一份爱的礼物献给首次登陆内地的千与千寻。歌曲《亲爱的旅人啊》翻唱自电影日文版片尾曲《永远同在》，由周深演唱，声音温柔而空灵，与影片纯真的美好气氛相辅相成。MV 紧扣影片《人生是一列有去无回的火车》这一主题，极具现实意义的歌词感动了无数有所经历的成年观众。网友纷纷表示，小时候听不懂的地方，现在看哭了。更有网友评论道，一开口我就泪流满面了，一直听一直哭。周深干净的嗓音唱出了一种清澈剔透的美感，有一种不染尘埃的情景，他的嗓音和唱法听着格外舒适，歌曲中情感也非常精准，既伤感又温暖。他的歌曲在讲述着一个故事，从头到尾是一种娓娓道来的感觉，歌声又有一种抚慰人心的魔力。无论人们多烦躁多焦虑，听了他的这首歌应该都会有一种舒缓的感觉，真心被治愈。道别的时候没有哀怨，淡淡的忧伤也被乐观和希望包围着，更让人们接受相遇离别会是人生常态，不需要对过往留恋。周深的歌声中传递爱与勇气，他咬字清晰，气息稳定，声音空灵，像春风拂面，让人听了舒服。只有内心温暖的周深才会有这么温柔的声音，所以这首歌曲治愈性感觉更强。首先 MV 展现了陪伴的主题，成长过程中总会遇到伴你前行的人，就像千寻在神隐世界遇到了白龙、无脸男、小林等人，在他们的无私帮助下，千寻才得以快速成长。第二，他也表达了对悲欢离合的思考，成长注定伴随着离别，每个人都只能陪自己走一段路，就像影片中千寻在神隐世界逐渐成长，最后却依然不得不与他挥手告别。同时他还表现出影片不忘初心的主题，发生过的事情不会忘记，即使想不起，学会的爱与感动也将一直刻在心中，就像千寻在神隐世界虽然忘记了自己的名字，但是他内心的美好却一直伴他左右，助他前行。正如网友所评价的，《千与千寻》就像一个关于初心与爱的美好童话。你是否被周深的这首歌治愈？在我们的人生中会遇到无数人，有人会陪你走过人生开心的日子，也有人会陪你度过难熬的日子，但也会有离别，即使不舍也要心存感激，为遇到而开心。能够喜欢周深就是一种缘分，即使是遥远的祝福也十分珍惜，在未来的日子一如既往支持他，关注他，喜欢他。啦啦啦啦啦。